取紫色、粉色、棕色、白色混成底板颜色，擀成5毫米薄片，模具压出花边，印上自己名字，捏一个花瓶形状压扁做身体，椭圆形压出眼睛位置，把棱角抹平，看看侧面压出眼窝、嘴巴，棕色在眼窝做打底，两个圆球做眼白，把头放到身体上，捏一个水滴形做鼻子，椭圆的耳朵压出耳窝，深灰色圆球压扁做眼珠，细长条做眼线，多余部分裁掉，丙烯画出双眼皮、眼睫毛、眉毛，灰色画美瞳，用色粉上妆，画出腮红，红红的鼻子、耳朵和脖子也晕染一下，涂上口红，点上圆圆的高光，黑色、白色、卡其色混成头发颜色，先做出头发的厚度，粘土拉成长条，裁成小段，一根一根贴出头发生长纹理，把整个发包铺满，修整边缘，拉出肩丝，卷成波浪形状，做一个大波浪的马尾辫，要注意贴触蓬松效果，左边也加上几根棕色、粉色、紫色，加入大量白色混成粉紫色，拿出长丝和头发颜色混在一起，卷成麻花形状，做刘海脏脏辫，马尾也加上两根，再加上一些凌乱的小夹子，白色加紫色混成浅紫色，擀平，切出衣服纹理，裁出衣领，再切出领口，裁出小背心形状，放到身体上，多余部分裁掉，修整边缘，两个圆柱形做手臂，黑色加蓝色混成牛仔蓝，擀平，裁成梯形，拉出分割线，做一个背带裤，压出车缝线，牛仔加入白色，调出浅蓝色，戳成长条，贴出平行线，拉结实，裁成小方格形状，拼接成长条，修整边缘，做格子背带，灰色粘土卷成长方形扣子，涂上银色丙烯更有金属感，最后再加上圆形耳环，一个脏脏辫甜酷女孩就做好了，快@你身边酷酷的女孩来看吧。